台湾虎航这礼拜有一台 IT237的航班伫桃园机场降落离开跑道了后，结果副机师煞雄雄身体无爽快，机长是随通知人员请求支援。这架飞机在桃园机场落地之后呢，大概在2点40分，这位副驾驶失去意识。那航机由正驾驶滑行到停机坪停止之后呢，那这个驾驶恢复意识，然后送医院进行检查。我们依据这个重大飞航事故的调查相关的作业程序，那包括我们的调查作业处理规则的第5条，那第15项就是组员在飞航的阶段他失能，那我们进入调查。那这个案子我们目前已经立案调查。虎航表示，这架飞行机停好势了后，副机师随送医治疗进行检查，目前人已经出院。虎航是讲，伫第一时间有主动向主管机关来提报，即马由运安会来进行相关的调查，虎航也会积极来配合。